这太难了啊！哎，所以我还留了一手，从负一教你们玩音效。首先，我们从盘古开天地讲起。盘古，中国神话的创世神。拿出麦克风，长按开机键2秒，然后咱们找真正的牛马去录点音效，2个麦克风，4台拍摄，同时收音，俗称2发4收啊，确保万无一失。Let's go！ A 击就 A击就 B 击 B 击 B 击在哪里 ？B 击 B 击 OK OK C 击 C 击 C 击哦，是我自己哦。咪。但凡你看到马这种行为，录音的时候一定不要太近。所以我们，请问你每周也是996吗？那您996之后还要加班吗？不是，哥们儿，你不是要离远点吗？那你怼我嘴里算怎么回事啊？你这玩意儿不带自动增益吗？收的音不都是一样大吗？啊？再说那俩问题，你自己心里没有点数吗？啊，当代牛马，哎，让我咬一口。虽然牛马不配合咱们收工了，但是这些车上的声儿啊，咱们不能放过。随后咱们一脚地板油，直接干到自行车上。100公里油耗只需要2个馒头，4瓶水。这种链条的声音呢，咱们就要录到它慢慢停下。我们把这个声音倒放、加速，就可以这样。而且只要是从快到慢的声都可以倒放。接下来咱们教大家钓鱼。哇塞！哎，不教了。像这种水的声可以营造氛围，而且我建议大家不管录什么音的时候，都要戴上耳机监听。咱这个水一定要录到一场长长的海浪声。我菜就多练。录好的水声呢，我们把它放在音乐前边，一个大家都知道的 L cut 的技巧，这样剪远比你同时发声更有氛围。不是哥们，你是真小啊！虽然我们录了很多声音了，但是呢，就会有很多噪音，这咋办呢？哎呀，脚本。风这么大，压坏焦点降噪技巧。好的，少爷。第一种 AU 技巧，适合轻点的噪音。我是刘一嫂，今天没有刘一嫂。你先采集噪音的样本，然后全选再降噪。今天没有刘一嫂。第二种剪映的技巧，把这个降噪点开之后，你把这个人声分离也点上，虽然不完美，但这样的大风就没了。我是刘一嫂，今天没有刘一嫂。再者呢，就是 AI 降噪，优点是在这大风中啊，那对比市面上常规的麦克风呢，它就在你录音的时候就解决了这个噪音问题。那缺点是得加钱。如果你是新手，听我一句口诀：3短1长，3长多短。比如说这个汽车的双闪式，咱们就取一声放到这个链条声下边，全都给它对上，对完就是33层楼啊，你也别慌。然后这个打牛撞头的声呢，怼到后边，这个甩杆的跟这个牛叫的也怼在后边。那么现在就是3短1长，那3长多短，聪明人就知道了。我们找3个长的，把它随便的怼在后边，然后把这些车上录的随便的怼在后边，正好就是3长多短。那现在随便的搭配好的音效就是这样。等一下，你这小玩意叫啥？叫博雅 Link 3，缺点是得加钱，优点是它玩真 AI 降噪啊。